做技术者如果没有梦想，那跟咸鱼有什么区别？但是我的梦想就是当咸鱼啊！如果你经历过一群50岁、60岁的老头和一帮大学毕业的新族抢一个40万元的现场的时候，你就会了解我的感受。曾经有一份40万单价的现场摆在我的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等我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人世间最悲痛的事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能够给我一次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会对那个现场说：30万其实我也可以。如果非要在这个承诺上加一个期限，我期望是1万年。我经历的每一个现场都是一场戏，而我已厌倦了演戏。纸上雕花还要装作很香的样子，仿佛只要用心，人人都可以是食神。明明内向的我，却还要用夸张的表情迎合年龄都可以当我儿子的 leader。对你的敬仰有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，又有如黄河泛滥一发不可收拾。解决完现场障碍时，内心却在狂喊：小强，小强，你怎么了，小强？因为这也意味着这个现场结束了，我又要寻找下一个。日本 IT 全靠演技。是的，其实我是一个演员，我经常入戏太深，自言自语：不上班行不行？不上班你养我？我养你啊！尼玛，你拿什么养我？你还在待机呢！我瞬间泪目，原来这不是演戏，这是我的人生。所以日本 IT 还是很危险的，你快回火星去吧。從前現在過去了再不來，紅紅羅衣喪埋塵土內，開始終結總是沒變改，天邊的你漂泊在白雲懷，苦海歡喜愛恨，在世間難逃避命運，相親竟不可知近。傷心是緣分，情人別後永遠再不來，無言到座放眼塵世壞，鮮花雖會凋住，但會再開，一生所愛隱約在白雲懷，苦海歡喜愛恨，在世間難逃避命運，相親竟不可知近，話我應該相信是緣分，苦海歡喜愛恨，
在世間，難逃避命運。相親竟不可知近，話我應該傷心是緣分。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哦！